跟你妈说一声，过完节以后不用来了。你这是过河拆桥啊！孩子也长大了，也不用人带了，你终于可以借坡下驴的赶走他了。这卸磨杀驴的事儿，你也能干出来呀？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？难听吗？你把这事儿都做得这么难看了，你还觉得我说话难听吗？我妈为了这个家操劳这么多年，熬了多少日夜，你心里没数吗？最后不还是换来被你扫地出门吗？我就是想让你妈歇一歇，我能有啥错？你能有错吗？错的是我妈，她命苦，她生了个儿子，她把她的所有都给了我，我却连一个体面的离开都给不了她。不过很遗憾，你也生了个儿子。今天你把我妈扫地出门，明天你儿媳妇也会对你过河拆桥。历史不会重蹈覆辙，但一定會驚人的相似。其實每次見你我也像迷，無奈你我各有